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空调小哥。今天我们到一个办教育的地方来拆空调。本来是所有的空调都要拆，大概有20台，全是贵机，海信的。但是我们现在遇到非常难拆，然后领导要求是已经拆好了一台，先把一台先装起来，然后下午先不拆了，就把那一台装起来。这是一台变频的，而且也装起来也很麻烦。等一会儿带大家看一下到底有多麻烦啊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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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老胡，在哪边？我师傅也在干啥呢？换。干嘛？干下窗户。现在这个有点难搞，你看这个机器全部都在外面。马上我们要把这个窗户全部下掉，把这个窗户下下来，然后拿进来，要不然机器出不去。这个设计的比较脑残，胡师傅都没遇到过，没遇到过吧？啊，遇到过。小哥身材矫健哦，马上出去收骨根，走，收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！哎，正好，哎，very good，不错。哎呦，经过我和胡师傅的百般努力，再加上小哥这个身手又比较敏捷，使用了祖传的手法，终于把它下下来了。胡师傅要去美女老师那边要打洞去了。哎呦，你什么玩意儿？你吃屎了！你一天到晚这么多屁眼，这屌人太不上路子！哎呀，打洞！要不然吃点水果？没事。干活，哎，哪边插这个？插座在上。可以。你要拔的话，我想想啊，我想想我的。不随便拔一个，然后怼进去就行了。对，可以。我们这个胡总马上又要开动了啊！你在干什么？这哪搞的？导不出来啊！摄像机。马上胡师傅开始打洞。啥？啊？哎，胡师傅这打洞手法可以啊，不愧专业打洞20年。不偏不倚，正好。打完就打完，你还抠什么玩意？这个变频空调怎么看？小哥最后再教你们一遍啊，非常的简单，只要是国产空调，一眼就能认出来如何是变频还是不变频的啊，就是变频和定频空调怎么区分。来，大家看，这是一台海信啊。爱谁就叫海信啊！你看它这个 KFR72后面写了有 BP 2个英文，看到没有？只要这个型号里边带有 BP 2个英文的，100%国产空调都是变频空调啊！记住了没，大家？怪胡师傅，你这约管子技术蛮摆的嘛？这是啥意思啊？完工吗？有点像啊。弯弓射大雕，数风流人物，还看胡师傅。哦，空调小哥在下馆子，周师傅。空调小哥干活啊，别鸡巴老在下面评论讲周师傅不干活。哦，今天要展一下身手了啊。这个是一开始从侧面走的，现在要从这个背后走，吧，有点脏。小强，啊，小强。哦，小强又出来了一个，哎呦，爬！胡师傅参加过比赛的，马上使用他这个比赛手法，这种一般都是国际性的。空调就是装在这么一个环境，就是这个还是比较安全的。经过胡师傅和美女老师，我在外面接管子，管子终于穿出来了。
现在外机我和胡师傅已经搬出去了，我进来拿螺丝，胡师傅马上开始接外机三样。这台是变频空调，需要抽真空。胡师傅等一下抽真空，我去把机器擦洗一下。就是你的灰尘在这一面，你只需要水从这一面冲下去，过滤网就很干净啊，都不需要用手，水一冲就干净。经过小哥的手法，这一擦，旧空调又变新空调了。看这擦的雪白的。看这个海信还有一个窍门嘞，你要1分钟不按操作键，它就会锁起来，然后还要按这个风速，一直按着它，它才会解锁。这个设计也不知道设计来干什么呢，有点鸡肋啊，感觉。啊，我师傅，鸡不鸡肋？啊？害羞，别瞎说。啊，别瞎，还用给人家害羞呢。这个变频空调安装的时候，一定要抽真空啊。抽真空大概20分钟，最少15分钟。一定这个把管道里的空气要抽干净。现在我们把这个垃圾桶给人家洗干净了，等一下还给人家。其实小哥长得还行哦，这小头型，小伙立立正正。经过我和胡师傅的，刚才那台已经装好了，我们现在上来拆，大概有多少台？20台啊。它一共20台，光拆。然后刚才那一台是突然他要把它装到那边去，所以我们就去帮他装了。然后我们现在继续上来拆。它这个是个教育机构，本来是2层楼都是它的，这个可能受了这个之前的疫情的影响，就剩下1层了，这一层可能不租了，他把空调全部拆走。所以让我对这个教育产业也产生了一些不一样的这个情况。我以前以为教育产业应该是非常非常挣钱的，但是就这疫情这几个月，学生少了。你看这个2层楼都变1层楼了，还是比较那个。小哥这个拍视频啊，不一定完全是教大家技术，其实搞来搞去，其实也没什么太这个空调，我感觉挺简单的。然后这个每一期的视频的话，会带大家进入不同的行业嘛，因为干我们这个什么行业都会接触。小哥以后修空调、装空调。会带大家大概的了解一下各行各业啊，因为我们做这一行什么行业都会接触，也可以分享给大家。我们就是分享快乐，分享生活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帮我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